In North York, it was the New Year's fire that lit up the night sky. Betty Anderson was living in High River during the 2013 flood. Four people were found dead inside of this Markham home. 20,000 residential grow-ops. That's the approximate number of growers in Canada. These grow-ops are just one. This grow-op is just one of thousands that is unsupervised right now by the ministry. 1,654 marijuana plants were found inside on Tuesday. 大家好，我豆壳，今天跟大家分享16个房屋背景调查经验，适合世界上绝大多数的国家。足不出户，让您不花1分钱就可以把这个房子呢各种背景资料拿到手，避免一些未知风险。第一个，凶杀案大麻屋，咱们呢先看2则新闻，然后我再跟大家介绍一下查询方法。Four people were found dead inside of this Markham home. The couple's positioned bodies were discovered near their indoor swimming pool. 这种凶杀案在海外还挺多的，一出现人命，新闻呢就报个不停。一些比较信风水的朋友，可能呢比较介意这类房子。20,000 residential grow-ops. That's the approximate number of growers in Canada. These grow-ops are just one. This grow-op is just one of thousands that is unsupervised right now by the ministry. 1,654 marijuana plants were found inside on Tuesday. 第二种就是大麻屋。如果说第一种是在心理上对买家造成影响，那么第二种是对房屋本身造成影响，有些呢还被卫生部鉴定为 unsafe， 就是不安全。但是这些房子有些一装修就卖掉了。关于大麻屋的问题，大家呢可以自行做一些功课了解一下，我在这里呢就不再赘述了。如何查询特定的地址有没有发生过凶杀案，或者是不是大麻屋呢？不管您是在美国还是在加拿大，都可以通过 Housecreep 来进行查询。这个网站，然后呢输入城市，或者呢输入这个地址来进行查询它一些相关的一些这个问题，比如说是这个是在这个车库里面自杀的啦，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情况，这个网站上都有。所以呢大家一方面是可以输入地址，另外一方面的话就说是可以看一下这个街道之类的，这样的话它这个信息会比较多一点。目前来讲有26,000多个房子，这个一些资料在里面，不是很全，但是的话是比较有帮助的。第二点，买新房，这个房子有没有通过验收？我之前的视频地产炸弹，原来那么多的房子还没有通过验收就卖了，里边就详细列举了在加拿大多伦多市面上很多的新房子还没有通过验收就给卖掉了。不管是装修、加建还是新房，查询房子的验收状态很重要。政府验收通过了，至少说明这个房子达到了及格线，满足了政府验收要求。有的网友联系我，他这个房子买了几年了，突然收到一封信，让准备最后的验收。结果政府验收人员一上门一检查才发现，这个房子的建设跟图纸不符，满足不了最后的验收要求，这个呢就头疼了。有些地区要求房子呢你必须通过了政府的验收才能上市交易，但是有些地区是不管的。如果大家想了解这里面的详细情况，可以看一下地产炸弹的视频。第三点，烂尾房。在海外因为管理不当或者资金问题，烂尾多年的项目很多，通过后期的装修 staging 上市以后呢一般看不出来。北美的房子一般都是木结构，建房子的木头和板材都是室内用的，不适合长期的风吹日晒。到了冬天，这个基础呢要保护起来，因为基础怕冻，防止这个冻胀造成的这个基础开裂。而一些烂尾项目一耽搁就是好几年，没人管理，没人维护。那我们买房子的时候，如何判断一个项目它原来是不是烂尾呢？我们可以通过谷歌街景来进行查看。我们来看前几年的样子，以及这个建设期间的变化。下面我用谷歌这个街景来跟大家演示一下如何来看一条街道的这个变化。比
比如说这是这个一条街，然后呢，一般默认来讲，这个是2021年，就说是它最早的一期。然后呢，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它的这个变化，比如说是这个2020年它是这样的，然后呢，这个的话是2017年是这样的，再往后，比如说是这个2013年。通过这个日期的选择，你可以看到一下街道的变化，也可以通过这个街道的变化，你来看一下一个项目它到底是花了多长的时间。一般来说，在加拿大，一个独立屋的项目也就是12到14个月完成，项目大一点的可能稍微久一点。如果一个项目一拖好几年，在这个谷歌街景上都能看到野草丛生，那么有可能之前这就是个烂尾项目。尤其是千万级别的豪宅，这种概率更高。当然还有可能是其他原因，咱们后面会详细的讲解。第4个就是火灾房，市面上一些房子马上就要建完了，一把火给烧没了，然后在原址上重建，这样的项目不少。In North York, it was the New Year's fire that lit up the night sky. 就拿多伦多 York Mills 这个区来说，在过去的几年里，有2栋亿万的豪宅马上就要建完了，结果呢被火给烧没了。一个是原封不动的重建了，而另外一个是刚刚烧完不久。而在 Bayview 社区，一个刚上市的新房，之前建到一半，结果呢电路起火，耽误了好几年才建起来。如果说一个房子的建设周期超长，您呢可以打个问号，到底发生了什么？此外，通过谷歌搜索，有时候也可以查到相关的资料，比如你输入这个物业的地址，加上关键字，比如像 murder 谋杀或者 fire， 查看后几页，有可能会有意外的发现。举个例子来说，我们之前的视频讲的一个房子刚建完，被政府要求硬生生的削平了脑袋，那个物业呢就可以通过其地址来进行查询。当然了，最近的一些报道出于隐私的保护，有些物业呢，哪怕是出了问题，它只会报出街道的名字来，因此呢，可以尝试只搜索街道来进行查询。第5点，路冲、反攻沙、水塔、高压线、铁路、墓地，以上这些问题，在北美买房，一些买家呢是很在意的，所以说有类似问题的房子，一般价格呢卖不太高，比周围的要便宜一点。我有一个朋友经常跟我提，买房子最重要的是3点，那就是 location。我呢也深以为然，直到他买完房，附近墓地、高压线、铁路都齐了，这个时候我才意识到，他是在以集邮的方式来买房子，因为这种房子自身存在一定的缺陷，一般在市场上价格呢比周边的房子要低一些。大家可以通过谷歌地图、谷歌街景还有谷歌卫星地图来查看周边的情况。因为疫情一些人不在加拿大，通过房屋的照片、地块的大小就把这个房子给买了。结果呢，本来一些存在硬伤的房子，他们却多掏个几十万给买下来了。这样的例子比比皆是，很多地产经纪就是靠着这种信息不对称达成交易的。买房子在消防站、警察局附近呢，也要考虑清楚。大半夜或者过年过节的时候，每天警笛响，那叫一个闹心。第6点，保护区历史古迹。在多伦多这边，您要买的物业，如果后院景色宜人，有山有水，那么很大概率这个物业呢，它会处在保护区里面。在保护区里面建房子会有诸多的限制，建房周期也会大幅提高。大家可以查询当地的保护区的网站来确认您买的物业有没有保护区的限制。身处加拿大，谷歌地图搜索 Conservation Area Near Me 就会弹出一些相关的保护区，再通过保护区的地图就可以查看保护区的范围。而如果买的是历史古迹房，限制更多，建新房很难，尤其是买60年以上的房子要特别注意。可以通过历史古迹的网站来了解这个房子是否被列为历史古迹，有没有相关的申请，
因为每个城市的网站不同，所以呢别找错了。有些时候在业主不知情的情况下，自己的房子会被一些好心的邻居帮你申请成为历史古迹。我之前做过几期关于历史古迹房的视频，大家可以去视频介绍里面去看一下。如果您买的房子地处保护区，那么这个建房过程就很折腾人。我遇到过很多的业主折腾了3-4年还没有拿到建房申请。 Betty Anderson was living in High River during the 2013 flood. 第7点，洪水、水淹的风险。一些地区一到大雨就容易水淹，这事儿不但烦心，保费也不便宜。如何查询您要买的物业有没有洪水的风险呢？可以搜索您所在的当地城市，加上关键字 floodplain map， 通过洪水地图来查看有没有洪水的风险。此外呢，买房的时候还要注意，如果房子处在一条街的最下游，也要特别注意，一旦大雨，在市政排水不畅、路面积水的情况下，房子也有被水淹的风险。买房子的时候一定要问清楚，这个房子之前有没有被水淹过。如果是建房子，通过这个地图，你也可以知道把房子需要抬高多少才能降低洪水的风险。但凡经历过当地大洪水的居民，一定会对洪水的危害有深刻的认识。第8点，地下管线。如果买房子的目的就是为了翻建，那么您需要注意一下地下管线的问题。我之前做过2期的视频，关于买房看survey的，里面有详细的讲解，可以有效帮助大家避坑。前几个月，多伦多的一个业主联系到我，他买了一块地，本来就不是很宽，打算设计建房子，结果发现房子侧面一根市政污水管道一下子丢了15%的利用率。第9点，保费、地税、管理费、煤气账单和其他的维护费用。买房子不管是投资还是自住，都需要了解一下养房的成本，里面有哪些隐形的成本。举个例子来说，在加拿大安省这边，你看一下煤气账单就知道卖家里面的热水炉是不是租赁的，租赁费是多少。如果感觉不合适，在可以讨价还价的时候呢，可以要求卖家买断。我之前的视频就讲过，热水炉好租不好退，这基本上就是一个坑。如果您是在美国买房子，要问一下 HOA 的费用是多少。如果是加拿大买公寓或者镇屋，要了解一下它的管理费是多少。同样是公寓楼，一些老的公寓楼，因为它的问题比较多，有些时候管理费比新的单元楼还要贵。在多伦多的旺市就出现了2室的公寓，光管理费就要1650。如果您买的是2手房，要看一下这个地税的账单。最后最关键的就是保险单。如果房子之前出现过理赔问题，保费会相对贵一些。通过对保费的了解，也可以间接的清楚这个房子可能有过的问题。如果保费很高，那你就要问为什么。当把这些资料都收集全了，加在一起算一下，各方面考虑清楚了，然后再看看买下来合不合适。要买公寓要计算一下房贷、管理费、地税、保险费用，大致的这些费用是每个月的持有成本，你要看看划不划算。很多房子看起来很美，买下来就是鸡肋，还有些算完了就是一个赔钱的大坑。第10个 Condo Reserve Fund， 除了上面我们提到的费用以外，还要注意 Condo Reserve Fund。Condo Reserve Fund 翻译出来就是公共维修基金。楼房年龄越大，维修维护的这个费用呢就越高。买公寓楼一定要看一下 Condo Status Certificate。在你申请贷款的时候，银行呢也要看。公共维修基金它很重要，不够或者很少的话，维修费用呢就需要业主共同分担。温哥华就有一栋公寓，漏水的维修费用竟然高达6000万。
大家千万不要掉以轻心。关于 Condo Reserve Fund 这方面的资料呢有很多，大家可以自行去了解一下。11，那些出了名的问题楼盘，您稍微做一点功课，谷歌一搜索就会发现一些有名的问题楼盘，每天火警、大楼管理不善、漏水等问题。网上呢也有一些评价网站，通过网站您可以看一下这个单元楼存在的问题，买之前心里有个概念，将来你会遇到什么问题。举个简单的例子，前不久多伦多的绿楼大水把整个大楼给淹了，这一下保费就高了。一般您只需要把楼盘的名字再加上关键字 worst， 基本上你就能查到很多相关的内容。一些 YouTuber 也会分享一些最差楼盘列表。不要被个别的负面评价给误导，一定要全方位的来看，自己独立的思考。第12点，买楼花注意啥？在加拿大买楼花很多时候容易被坑，交了钱几年就变卦了，人家不卖了。买之前你只需要把开发商的名字和楼花这个关键字输入谷歌，基本上一些相关报道还有清单就有了。遇到不诚信的开发商，提前避坑。如果之前信用不好，你怎么能够保证你自己买的房子不会被加价，不会被取消呢？第13点 ，leasehold versus co-op， 这两种都是要价很便宜的房子，但是即便便宜，你有钱不一定买得到，而当你卖的时候也不容易。市面上有一些公寓，它的性质属于 co-op， 所谓的 co-op 翻译出来就是合作公寓。通常以一个非盈利公司作为组织来持有大楼，每个业主拥有自己的公寓，其他的部分呢属于公共财产，抵押贷款的时候呢不容易。公寓由成员选举出业主委员会来进行管理，里面任何的这个公寓买卖呢都需要委员会的审核，因为门槛高，审查繁琐，不在市面上挂牌，因此呢市场的流通性不是很好。而 leasehold 这是另外一种，房子属于你，但是呢土地不属于你，业主是以租赁的形式购买土地的使用权。这种做法方便社区管理，有些社区你必须要遵守特殊的规定，符合要求才卖给你。当市面上普通的房子都要上百万的时候，前不久汉密尔顿的一栋房子叫价才30几万，原因就是这是裸体社区，需要经过调查审核才有资格进行购买。当然了，你要过去看房也需要裸体。一些湖边或者景区的房子也是这种情况，说白了，人家是卖房不卖地，土地所有权不是你的。看似很便宜的房子，便宜都是有便宜的原因的。以上两种类型的房子，因为业主没有完全的支配权，市场流通性不好，因此呢，购买的时候需要谨慎。第14点，不懂就问。买房之前，卖家有义务把房子存在的问题和风险告知买家。如果买完房子发现卖家不诚实，这都可以要求索赔的。在您看房的时候，有些问题如果对方经纪不知道，不告诉你不算违法，如果你问了，对方经纪的回答就必须要属实。在问问题的时候可以录音，不管是卖家还是经纪故意说谎话都可以留有证据。大家如果还记得我跟地产经纪斗智斗勇的故事，就会了解录音的重要性，一招制敌。第15点，书面记录。买房之前最好要书面，跟对方的经纪所需要的资料，让经纪跟卖家确认，最好呢是通过电子邮件。咱举个例子，当您对一个房子特别中意，然后呢还有一些疑问 ，any knowing fire or flood claims， 有没有火灾或者水淹的保险理赔 ，any murder or death on the property， 物业上有没有死亡或者凶杀案 ，any unusual incidents， 有没有不寻常的事情 ，how much is a house insurance and previous claims， 这个保费是多少，之前有没有理赔 ，any incident insurance claims during construction， 就是建房期间有没有理赔，有没有意外。第16点，房子的市场价值。前不久有一个朋友接触了一个新移民，朋友跟他说，北约克的房子太贵了，现在一般都要200多万。不久以后呢，这位新移民买了房，
还不到200万，觉得自己赚了。这位朋友呢，把地址一看，心里就清楚了，区不好，他比市场价多花了几十万，还觉得自己占了便宜。一个房子的价值，它受学区、地理位置、周边位置、交通、朝向、风水、门牌号、地块、类型等影响，价格差距也可以很大。同样一条街，风景房和普通的房子差价可以达到1倍。建议大家在买之前多做做功课，不要冲动消费，下载一些看房软件，以同等价位、同等位置、同等学区来考虑价格。千万不要觉得自己捡了大便宜。市场是透明的，买家和经纪的眼睛是雪亮的，但凡看似馅饼的宝贝，多半是陷阱。便宜自有便宜的道理。我本来想一次性的讲完，结果发现越总结越多。毕竟这就跟找对象一样，急不得，只有适合自己的才是最好的。匆忙做决定，运气好那是皆大欢喜，运气不好那只能是叫苦连天。后面呢，我还会一如既往的把一些买房经验以及验房经验分享给大家。如果您想了解找对象的经验，也可以参考我之前找对象的经验分享。人在澳洲留学的美女留学生骗回国当老婆，从此呢过上了幸福的生活。感谢大家收看本期的视频，希望对您有帮助，别忘了分享出去，让我们帮助更多的人。咱们下期见，拜拜。